大家好，欢迎翻嚟亚前 Fest， 我系 Helena Diva Channel 嘅编辑，我系 Bosco RT Data 嘅创办人。咁上个礼拜我哋就分享咗尺寸如何影响价格呢个问题，包括中国画就比较轻易尺寸去计算呢个画作嘅价钱，甚至有分享到画作嘅尺寸同埋转手嘅容易程度嘅关系等等。如果错过咗影片嘅，记得睇翻。其实影响一幅画嘅作品咧，未来转手嘅原因就有好多啦。咁除咗尺寸啊、潮流嘅因素，我谂最直接就系作品嘅 condition 嘅问题。不如 Bosco 今集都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呢方面嘅嘢啊？嗱，冇错，一幅作品嘅价格咧，除咗系由于这个作品的尺寸、颜色之类直接影响之外，也都会受到间接的环境因素而左右的。所谓环境的因素，除了是大环境收藏的潮流，又或者是社会经济的发展，收藏家自己本身怎样放置一件作品，有机会都会导致作品价格由高位直线向下的。当中最重要的就是作品的摆放位置。如果悬挂为主的话，到底作品展示的位置旁边有没有窗，作品的位置和洗手间或者厨房距离又有多远，家里会不会经常都开下冷气，又经常开窗，这样梅花间竹这样，或者 是长期恒温呢？我曾经有一些客户是喜欢将作品挂在即他欧洲的别墅，他们有些大厅火炉上面挂在那里，通常呢10个摆在里面的话，10个都会出现某程度上的损毁，可能因为火的热力又或者光线反射的伤害，导致作品损毁之后是没办法回到之前的价格和价值的。當然不是個個都有別墅啦。如果你放在窗邊，就好像香港那樣，但如果紫外光是記得是任何藝術品最大的敵人，如果本身的窗沒有做好足夠的保護，又或者本身的畫框是沒有作出一些相應規格的杜絕這個紫外線傷害的話，日積月累之下，基本上都會有顏色上的差異，價格就很難賣得出一個好的價錢了。香港特別受到潮濕影響，但不要以為作品因為潮濕攣了的話可以用機器壓平，以為這樣就可以不用怕，但是其實不是每樣物料都可以做到壓平這個效果的。有時候壓完出來之後，作品的形狀可能會改變，即是不壓是好過壓的，即是基本上是沒得救的，攣了就是攣了，價格沒了就是沒了的。咁環境啦、天氣嘅因素會令到畫作嘅 condition 變差啦，好似啱啱咁講。咁除咗要注意呢啲所謂嘅擺放嘅位置啦，仲有冇一啲可以保護嘅方法呢？譬如你啱啱都有提及到呢個畫框嘅問題啦，係咪都係其中一個幾唔錯嘅方法呢？因為我又有聽過一啲畫框近乎係要一幅畫嘅價值，即係需唔需要咁貴呢？要解決咧懸掛嘅問題導致潛藏嘅傷害，其實最好嘅解決方法就係由作品嘅畫框着手，好似你咁講啦。好多時候呢幅作品用幾萬蚊買翻翻嚟之後都需要用翻幾萬蚊整翻個好好睇睇嘅畫框噶。所謂好好睇睇嘅話咧，就係話有足夠嘅保護啊，例如防潮啦、防紫外光等等。通常要有咁樣嘅保護咧，成本都唔會平得去邊，但都要視乎咧嗰位收藏家自己捨唔捨得啦。我見過一些頂級的收藏家，他們對於畫框是絕對不會吝嗇的，有一些藝術家甚至會很感嘆，竟然第一次被人收藏的作品畫框還要貴過張畫。當然在藝術家角度，除了覺得是被尊重之外，對於收藏家來說也是一個保障，因為買回來其實就是希望未來可以升值，怎樣都不應該在自己手上將升值的空間剝奪。而往往正正因為那些收藏家做好保護措施，到作品升值的時候就可以享受當中的回報。懸掛的作品最好都要有幾輕盈得幾輕盈，也都要留意懸掛的作品牆身是屬於哪一類型的材料構造。尤其是如果你身處的位置是一棟大廈的話，我曾經試過有些情況，就是收藏家的作品因為樓上樓下裝修，透過他們裝修的時候不斷做一些強力震動，令到作品好不幸運由高處跌下來就受損了。由於作品本身沒有保險，這位朋友希望透過民事殺傷機會都頗難，因為要去證明作品由高處跌下來是因為裝修引致的震動導致，即都幾唔可能下，而且要證明咧嗰個成本係好高噶。如果自己本身懸掛作品嘅牆身物料相對係唔適合懸掛藝術品嘅話，亦都有機會導致咧賠償係冇辦法成功。總之簡單嚟講啦，懸掛作品嘅位置啦、牆身嘅物料、作品嘅重量同埋畫框嘅質素咧，都有機會咧令到喺之後嘅發生事件裏邊咧間接影響咗作品未來轉售嘅價格。咁細數之下，其實影響作品未來轉售嘅因素唔單單係畫作係咪受呢個市場歡迎而定啦，淨係講緊你啱啱關於 condition 嘅問題，其實都可以有好多要注意嘅嘢啦。咁多謝 Bosco 你今集嘅分享先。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藝術投資、藝術業話，記得留意我哋嘅節目，我哋下次見。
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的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 ETnet.com.hk 睇啦。